尤其是我们屏东人的心声。我们希望屏东的核三能够提早来除役，我们希望核四立即停止兴建，这是我们全民的诉求。所以是在这边再一次呼吁的，我们台湾所有的人民，大家勇敢站出来，勇敢的表达我们反核的一个心声。我们反核无惧，我是人，我反核。核电除役，核电除役，世代正义，世代正义，核电除役，核电除役，世代正义，世代正义。谢谢。我们现在来到台前的是我们的就是下一代。大家都知道，核电厂有一个永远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，就是核电厂一旦除役关起来，或者呢它运转中产生的核废料，都是几百年甚至几万年没有办法处理的有毒废弃物。把右手借给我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混合，我们一起帮台湾画好好不好？两边好，不爱好好不好？再一次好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。刚刚我们主持人说应该会有15000人，可是我现在看起来干管应该有500人吧？陈局市长不是有来吗？如果按照他的口头禅，现场已经超过10万人了。10万人的好，我看出来好不好？100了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手也悬，若是欢贺，互咱的囝囝孙孙代代出状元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手借一下，宝贝猴胶皮有借好不好？准备好了没有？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音乐大一点哦。老水牛的心，超人的歌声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老水牛的心，超人的歌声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咱不要想你大不了。老水牛的心，超人的歌声。打狗乱舞带，如来入精彩啊！手也悬，哦，全世界我的朋友就是来，超人念歌声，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其他啥物大不了你。老水牛变心，超人念歌声。咱讲做起就要唱，做人就要变态。咱来看这老水牛阿龙进出第一名，祝你画下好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只要大家